北非国家摩洛哥大西洋的烟花城市萨菲，即马当咧做大水，上无已经造成37个人死亡。地下路四界拢是黄色的土霾，车辆被大水冲甲变去，居民无用咧清理家园。北非国家摩洛哥大西洋烟花城市萨菲，伫个14暗汹涌落大雨，水崩山互超过30个人不幸死亡，超过70间住客甲店头淹水，也佫有10外台车雨水冲走去。 اش غنقول لك ماتوا لينا اصدقاء ديالنا وماتوا لينا جيراننا وماتوا لينا ناس كبرنا معاهم هنا في المدينه وبقى فينا الحال بزاف اقسم بالله ودابا كنطلبوا من الناس 萨菲真侪店头拢无通做生意，真侪罹难者是伫咧准备要关店的时，汹汹互大水甲灌去。有居民表示，伫这场灾难当中失去所有的物件，必须爱为头来开始。摩洛哥真侪冬来一直拢有严重可汗的问题，所以土坝正定，连续落大雨的时，水降袂调，佮加上城市排水系统无够，雨水崩山变作是毁灭性的灾害。分析指出，气候变迁已经互摩洛哥的天气变甲真歹暗算。 萨菲目前已经宣布学校停课3天，当局当咧全力拼救灾甲医疗的援助。目前也佫有14个人住院咧治疗。这场水灾也佫再一届显示，伫咧气候变迁的冲击之下，基础设备无够的所在，当咧面对大挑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